大家好，我是新月。黄豆呢，不要只会打豆浆了。今天呢，就把黄豆放在破壁机中里面搅一搅，出锅以后呢，瞬间就变成了豆腐脑，口感细腻顺滑，入口即化。吃上一碗呢，真的是特别的舒服，口感呢一点都不比外面的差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适量的黄豆，我这次呢准备了3人的分量。原粒的黄豆呢，准备了200克左右。我们先这样给它挑选一下，看看里面有没有坏的。然后倒进一个干净的大盆子里面，在里面倒上适量的温水，然后用小手像这样给它搓洗一下，因为黄豆的表皮呢是非常脏的，我们一定要先清洗干净了，再进行泡发。这样做出来的豆腐脑呢，口感才不受影响。沥掉浑水以后呢，转移到一个干净的盆子里面，先加入1勺小苏打粉，然后趁它不注意的时候，倒上1壶滚烫的鲜开水，把这个黄豆呢先来给它烫一烫，然后用筷子顺着一个方向搅拌几圈，这样呢可以让黄豆快速的吸收水分。盖上一个盖子，焖20秒左右。去小菜园里面摘上一点的豆角作为配菜，现在呢正是豆角旺盛的时候，多到都吃不完。先检查一下豆角上面有没有虫子眼之类的，然后把根部掰掉不要。处理干净以后，先去拿去冲洗一下，然后用刀切掉头部，再给它切成小段。它的宽度呢，控制在1公分左右就可以了。切好以后收入碗中来，再准备几根小米辣椒，增加辣味儿。不喜欢吃辣的呢，也可以补放。辣椒呢，切成圈圈就可以了。再来准备一点的蒜末，切好以后收入碗中来。最后呢，准备3毛钱的鸡胸肉，先冷冻一下。然后再切片切丁呢就比较顺滑了。切好以后放在祖传的碗里面，再来调上一个料汁。碗中呢加入2大勺的生抽酱油，1勺米醋或者是白醋，加入1勺蚝油，1勺黑白胡椒粉，1勺食用盐，1勺白糖。最后呢加入180克的清水。先来给它搅和搅和，搅匀以后呢，加上1勺的玉米淀粉，最后搅和成像这样的稠稀度就可以了。用勺子舀起来呢是特别顺滑的状态，没有干粉和颗粒状就好啦。我们的黄豆呢已经泡发好了，每一粒的黄豆呢都变得白白胖胖的，充分的吸收了里面的水分。像这样呢就是泡发好啦。用小苏打和开水泡黄豆呢，可以节省很多的时间。我们简单的像这样来给它抓洗一下，然后沥掉水分就可以啦。全部把黄豆舀在破壁机里面，如果破壁机的容量小的话，可以分多次来搅打。然后加上适量的清水，水呢需要2000毫升左右，盖上盖子。直接用果汁或者是点灯的功能来搅打就可以了。杰士家的破壁机呢有2500瓦的一个超大功率，研磨出来的食物呢是特别细腻的。功率小的破壁机呢多搅打一会儿就可以了，然后倒在一个干净的漏网里面。这一步呢是不能忽略的，主要就是为了把豆渣给它过滤掉。滤网呢一定要选择细腻一点的。这样过滤出来的黄豆汁呢才会更加顺滑。我们用尽全力把里面的豆汁给它挤出来，整个过程呢是需要一点时间的。我们只取豆汁，这个豆渣呢可以留着烙饼吃。把豆汁上面的浮沫用勺子给它撇掉，一定要给它撇得干净一些。来看一下，真的是特别的顺滑。
因为豆汁呢是生的，我们需要进行加热，直接倒在热锅里面。我们先开大火来加热，全程的用铲子来给它搅拌着，这样可以让豆汁在锅中受了均匀，同时呢还可以防止糊底。当看到表面有密集的气泡的时候，我们用铲子搅拌的速度呢就已经要快一些了。慢慢的，锅中的温度呢就会变得越来越高。当豆汁在锅中沸起的时候，我们直接关火，然后再开最小火加热5分钟，让豆汁呢是彻底煮熟就可以了。关火以后，我们准备一个干净的容器，倒上5克的葡萄糖，用20克5克的温水来给它搅和搅和。等它们融合到一块的时候，把豆汁给它倒进来。倒的时候呢，尽量慢一些，避免产生太多的气泡。然后我们快速的用勺子把表皮的气泡给它撇掉。它呢是热的，凝固的速度呢也是非常快的。先给它放在一边晾一小会儿，另起锅，热锅热油，先把蒜末和小米辣椒放进来炒香。加入肉丁，继续来翻炒一下。等到肉上色以后呢，再次加入豆角，快速翻炒一下，让豆角呢过一下油。最后呢，倒入之前调拌好的料汁。我们盖上盖子，转成文明火焖煮3分钟，让豆角呢得到一个更好的熟透就可以啦。先盛在碗里面，给它晾一小会儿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豆腐脑已经彻底的凝固了，表皮上面的气孔呢，慢慢的倒入呢就可以避免了。我们舀一勺来看看。细腻顺滑 ，Q Q 弹弹的，特别的有韧性，可以看到吗？我们的豆腐脑呢做的是非常的成功了，我们现在这样去摇晃它都不会散掉。吃的时候呢，随便舀几勺，再把我们汤汁淋上来就可以啦。我们的豆腐脑呢就做好了。这样做出来的豆腐脑呢，光看着就很有食欲。内部组织呢是特别细腻的，入口即化，真的是1次吃3碗都不够。自己做的呢干净又卫生，没有放任何的添加剂，吃起来呢也更加放心。关键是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把黄豆倒到破壁机中搅一搅，出锅以后呢瞬间就可以变成豆腐脑。如果你也喜欢，那就悄悄的做给家人吃吧。你的每一次点赞和评论都将是我不断成长的动力。点我的头像还可以看到更多家常美食视频。我是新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